在之前的版本中呢，有很多朋友给我留言和发私信，然后问我，就是COSO 里面一般它只支持这个40多个这个工具了，然后我们这个插件呢，一下子提供了150多个工具，可能会导致就是说像 COSO 这种编辑器它没办法正常去调用。所以呢，我这次呢就优化了一个版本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可以允许用户自行的去设置它可以开放的这个工具啊。我们看一下具体的一个安装。那安装呢，其实和之前是一样的啊。我们看一下，我们首先点击这个扩展，因为我这边是已经安装了这个扩展了，那我把它删除掉一下。我们把它删除掉一下，然后我们重新导入我们自己的这个呃插件，然后呢，我们在这个开发这里扩展这里就会有一个 Cogos MCP 的一个 server，打开这个面板，这个会比之前的面板多一些东西啊，就是之前只有一个服务器，现在有个工具管理啊。工具管理呢，就是你可以允许你自己去开放你想让 AI 去调用的这个方法。目前我们提供了158个，然后你看到一个4启动，然后我们全选，筛选点一下保存。嗯，这个 course 的配置和之前是一样的啊，我们看一下它的配置就是这样子的。然后在我的文档里面也是有的，那我这边就不多讲了。那配置好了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配置好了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setting 我们点到这里现在呢，它还是4个，还是我们最初的4个我们不要讲了，我们把这个重新连一下重新连一下。它这没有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这边服务还没有启动，我们把这个服务启动一下启动一下，启动。还有之前的版本有个 bug，就是这个设置的窗口号，它每一次都要重新设置。现在的这个版本已经修复了，它不会需要你每次都重新去。我们再看一下，我们把这个重新关一下。那你们可以看到这里有158个工具可供使用。那在 COSO 这种的编辑器里面，它还有一个方法，它可以自己点击一下就可以不去调用这个呃方法你看这个数量是在减少了，现在是149。当然这个方式呢，不是说每一个 AI 编辑器都适合，而且这样也比较麻烦，因为你每次都需要重新去配置一下。所以呢，我在这边呢就有一个这个工具管理你可以勾选某一个，比如说我不希望它使用这个，我们把它给去掉，去掉之后就变成157个，我们把这个重新连一下，它这里就会变成157个可用的一个工具当然，你也可以根据这个功能这是可以下滑的这是可以下滑的。你也可以直接取消这个场景的工具，然后你点一下保存，现在就是150个。好，我们再试一下现在就是150个工具可供使用一般情况之下，我建议大家是什么呢？场景工具肯定是要保留的，然后呢，这个节点工具也要保留组件工具呢也要保留。预制体的话，我们当前的版本还存在一定的 bug 这个处理不是很好，我建议你们取消全选取消掉就可以了。然后这个项目工具呢，绝多数的我们其实不太需要的，因为只有打包或者你去修改这些项目数据的时候才需要。但是其实对于很多人来说的话，这些东西肯定是人为的操作会更好一点。所以我建议你这个是取消全选。当然你需要它去获取你一些项目信息的时候，你可以把这个勾选出来。比如你获取你自己的项目信息或者项目设置的时候，让他去给你一些参考意见的时候，当然你可以勾选，但是一般的开发的时候不建议你们去勾选然后呢，调试工序呢，调试工具，我建议你们绝多数的去掉就好了。然后你们只要保留一个基本的，就是获取这个项目的一个日志这个功能就可以了这个功能就可以了还有一个搜索日志也可以保留也可以保留一下。那偏好设置其实我认为也不是很有必要去选，在你正常的开发中呢可以不需要这是一些偏好的设置这个取消掉就好了。服务器工具绝多数的时候你是不需要的这也取消掉取消掉。广播工具也是一样，可以取消掉。高级的一个场景工具，比如说重设一些节点的一些属性然后移动一些什么元素等等然后复制节点这些有些其实是和我们的节点功能重合的。这个东西其实我觉得绝多数的可以去掉。
像是什么嗯，重设这个组件，或者是说重新的，就是去载入这个预制体这些，其实绝多数情况之下，它在自动开发的过程中，它用到的概率是很低的。所以我也建议是取消掉，取消掉。只有你特别想要的某一两个功能，你们看自己的情况，实际需求可以去选啊，可以去选。然后视图场景工具啊，比如说它去更换这个2维数视图或者3D 视图啊，这些东西实际在 AI 的开发它用的很少。那如果你需要它帮你做这些操作，你可以勾选对应的一些东西啊，这下面都有一个解释，就是说这个工具是用来干嘛的。一般情况之下，也建议你可以取消掉啊。然后在这个最后一个参考图片的工具，这个其实使用的机会不多，因为 AI 它没办法去读取你的图片内容，所以说这个其实只是供一些，就是你自己去调试啊，或者是你想让 AI 就通过对话的方式让 AI 去帮你做这些操作的时候，你可以去做啊。但是怎么说呢？实际的开发过程中其实不太需要啊，不太需要。那我们基本上就然后高级的资源工具呢，比如说保存这个资源的这个 Meta 数据啊，然后生成什么什么这些东西的话，其实也不太需要。绝多数的情况下，我们都是自己去操作的，自己去操作的，不太可能会让 AI 去帮我做，包括那个压缩图片啊什么的。当然了，你也可以，分怎么说呢？项目不同的阶段，比如说我在开发阶段这些东西我取消，但是我遇到打包的时候呢，我可以把这些东西勾选出来啊，这都是很灵活的。验证工具也没有什么必要。但我们这样一下子取消掉了之后，我发现我们其实常用的只有28个啊，这28个我是强烈建议你们必须都是要选的，否则它没办法做到自动化。那其他的你们可以再看着自己的实际需求去勾选一些，低于40个，其实绝多数的都能够使用。然后我们点击这个保存更改，点击保存更改之后，然后我们到这个 setting 里面啊，一般这个情况你都要把这个刷新一下，所以你要把这个 setting 呢这个重新开关一下，它就变成28个可用。那这个时候绝多数的一个工具你都是可以使用的。那你们不用担心每一次你都要重新配置啊，因为我这边已经做了一些项目的一个本地的一个配置文档，不是一个配置文件，所以呢，你在重新点开的时候，这些配置仍旧还会存在啊，并不会丢掉啊，并不会丢掉，所以这个尽管放心啊，尽管放心。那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啊，这个是一个大的更新。那也希望呢，就是大家呢就是多多支持啊，多多支持一下。需要下载最新版本的，可以到我的这个呃 GitHub 这个网站上来啊。当然呢，我自己呢在这个商城里面啊，我在呃 CodeScript 的一个商城里面，我也是有上架的。你们在这个最新更新里面可以看到，我这边有个呃 MCP 啊，这个就是我的那个 MCP 啊，目前处于一个打折的一个情况，29.9块啊，其实就相现在我当于是好一个彩头。那你也可以完全不付费的，通过就是说我的 GitHub 啊进行一个这个下载和跟踪啊。我一般有情况的话，一般都会及时在上面跟踪的啊。然后接下来的一个更新计划呢是什么呢？接下来的更新计划主要是在修复这个嗯预制体的问题，因为这是我目前自动化里边遇到了一个最大的问题，一个是预制体的一个自动创建的问题。它操作其实是没什么大问题，但是它创建的时候总会有一些莫名其妙的 bug。当然，这个我是坚信是能够解决的。另外还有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是关于这个场景的赋值啊，场景信息的赋值。场景信息赋值里面的话，它有一些什么呢？有一些场景是这样的啊，我们创建一个空接点。就是在给这些挂载这些值的时候，比如说这个场景里面这些属性面板挂载值的时候，目前AI 可以自动挂载这个 Node 节点啊，但是它挂载这个组件节点的时候会有一些小问题啊，它的类型会出现不明，但是实际上不影响它的实际运行。但是呢，这块呢我尝试了很长时间，没有办法解决，因为它应该是 Cogos 引擎它本身你在拖动的时候，它有一些上下文，
信息，然后呢，我直接修改这里面的 UID 呢，并不能够生效，并不能够把它的类型给带过来，就是它自己没办法，编译器它没有自动生成这个类型啊，所以它会有一个未知类型的一个问题啊。但是这个问题其实还是个小问题，并不是很大的问题啊。如果你们遇到这个问题，可以手动的再拖一下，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其他的这种类型呢，包括预制体啊，包括这种经典啊，包括这些所有的属性，我都已经测试过了，已经没有问题啊。之前的版本可能会有点小问题，现在这些问题已经完全已经解决了。好了，基本上这次的一个主要的一个更新啊，就是这些啊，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吧。然后至于关于这个商店收费的问题啊，商店收费主要是因为，他可能会有很多人会给我留言啊，或者加微信要求，就是说指导啊，让我觉得这个东西会比较花时间。而且确实这个插件也比我预想中的要花了很长的时间去打磨，后期可能还会有做一些更新吧。那如果后期一些非常方便的一些功能，我可能会优先先更新到这个商城里面来。就是如果你购买的话，我会优先给你更新上去，你可能第一时间可以拿到最新的版本。那 GitHub 上我也会后期的同步的去进行更新啊，不会就是说有太多延迟，可能也最多就是1到2周的时间会做一个延迟啊，因为我可能会测试一波之后，然后再进行去更新啊。目前情况是这样子的。然后也希望大家都点个赞，然后 B 站上也给个3连吧。我也是第一次上传这种视频，去做这类的视频，希望大家多多理解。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在我这个视频下面进行一个留言，我会在看到的第一时间进行回复啊，进行回复，好吧？目前就是这样子。